我叫上官雅，是个媒人。一年前，百姓的姻缘莫名其妙地变得离谱起来。生活太新，离了也是好朋友。成婚者必出祸时，会不幸福的。我们岳阳城早晚成为单身之城。姻缘神大人在上，请保佑我重振第一枚的雄风。你谁啊？谁说我是单身？我有婚约在身，你就是我的未婚夫。你莫不是趁我失忆了，勒索我？说吧，喜欢什么，我都能满足你。我不知道我喜欢什么，但我不喜欢你。听说你的魔还要超级厉害。我不活了，公子你别劝我。我都要死了，你都不劝我。这下没救。英雄救美不应该很浪漫的吗？威猛啊！你不会真的喜欢上我了吧？你放开我！姻缘乱象被发现了，朝廷要来人了。上官掌柜应该还没有许配人家吧？这就是我的未婚夫。你介不介意换一个？